嗯，煮个六包就行。哎，十包吧，妈，十包。甘肃、内蒙、北京都有运费。嗯，嗯嗯你来加紧，好。老弟，来、哎、来，这个装走，别给我倒，一会儿我还要喝。吃个猪蹄儿。 大猪蹄啊，来个大猪蹄子。你吃的这个是啥？小零食，年糕条，好吃。妈下车，嗯，爸下车。啊、哦，说错了，我自己下吧吧，你不用给我下，了，你老是不让我想往这儿给我下去，自作主张，导致我耽误好几单的出单量。我下了，下完了，下完了。 来个猪蹄儿。嗯。来吧，吃个猪蹄儿。嗯。来个猪蹄儿，姐妹们啊。好吃吗，老爹这个？ 啥呀、啊、我？拿、啊、猪蹄儿、啊，脱骨大猪蹄儿啊！能吃是福，对，老一辈人都说了，哎，能吃是福。 呃，给我寄个猪蹄儿吧，妹妹来。哎呀，姐姐，你就说这话都见外了。行，我你来我家免费吃。嗯。哎呀，真香这猪蹄儿。嗯。免费吃，姐妹们来我家免费吃。 锅巴小黄车里边有老铁。哎呀，妈呀，太香了这小猪蹄儿！蘸、啊、着我这明魂荔枝小妙汁儿，哎呀！妹妹太能,能吃了，嗯呐，妹妹能吃，嗯，二十斤的食物。 哥哥，你不要害怕。看的我也饿了，我去休息休息吧，要不，爸给我拿两瓶水，拿两瓶奶，旁边那个，让我爸上来跟你们聊聊天，行不行？让我妈上来跟你们聊聊天，我妈上来能做人气。哎，旁边那个箱子里。妈，你上来给我做做人气呗，让我爹煮呗啊。妈，我妈把心里的不满，你得给老铁们说一说。 行不行？让我妈上来给你们吃会儿饭。我妈今天心情不太好，让她直播间吐槽吐槽我。爸把那个小零食给我拿过来，我说：‘给我妈来点儿。来吧，妈妈，拿个拿,、啊、拿个盘子来，随便一个盘子。嗯、好，你给我做个人气妈妈。我妈给你们做，个妈你尝尝这个。 煮啊，开锅了！爸，你去煮，你去煮，正正你去，你去煮。爸，你去煮，你去煮，你会煮。我让我妈给你们聊会天儿，我去休息休息，我不行了，我吃吃撑了。给你们带个小零食，年糕条，韩式风味的，贼拉便宜啊！这个九块九一箱，姐妹们，你们能拍就拍吧啊！右下角小黄车，九、啊、块九一箱，你尝尝这个，嗯、你尝尝这个甜辣味的，你尝尝。辣吗<子>？嗯，不辣、啊，嗯，对了吧。我走了，嗯。 你跟他们聊聊天，嗯嗯，还真好吃，好吃吧？你自己开个美颜，开美颜，嗯，开个美颜，开个吧，不开个没法看我给你。开个一级，原图就行了。嗯，好吃吧这个年糕条？好吃。嗯，香吗？九块九一箱，还是哪里？这个可好吃。走吧走吧，太辣了。不辣。 甜辣的，甜辣的，我说我这个不能吃了。嗯，你妈妈穿的我也在穿。妈，是衣服吗？嗯。我这穿着文具呢，你能看出来了吗？嗯，我带着文具呢啊。你跟他们讲讲我要人的事儿。八大嘴是祖传，不是吃东西的人都八大嘴。嗯啊，嗯，他不是祖传啊。对，你说你吃东西你不张嘴吃东西吗？嗯，对吧？ 笑不露齿，你吃东西你不露牙，你咋吃呀？啊，嗯。在围裙上上车吧，这围裙是你能定制的啊，上不了车。走吧。好吃，我吃两口。你说你在这儿，我怎么说话呀？嗯、是不是？我是说啥，我我得背着你呀、啊，你在跟前我能说吗？嗯。我得偷摸的说。一箱几包？一箱大概十五包左右。我还得小小点声。嗯，九块九十五包。 不能让他听见了，这人我跟你说，好话他听不见，你说点不好的，我跟你说，咱不知道，就给就给扯个线儿似的那听得可清楚了，是不是，家人们？就是你夸人的时候还听不见，哎，你骂人的时候他就能听见。对你你说你但凡说一点好话，他啥也不知道，甜辣味儿不知道。嗯，你要是说但凡说一句不好听的话，我跟你说，听得可清楚了，嗯，非常非常清楚，嗯。 妈妈漂亮，开美颜了啊？不开美颜，给妈妈开个美颜。不开美颜也就那样。嗯。这年糕煮过的你怎么出来了呢？你开了。不会吧？嗯。九块九一箱了，一箱十五包左右啊。你去吧。嗯。还得是我煮去，知道吧？嗯。你只着他煮。妈妈漂亮。妈妈漂亮。这是理理发是不是？ 你把人气给我往上你咋办呀，就长了个你把人气给我往上做一做，骂骂我啊！你去煮面去，你不会做？你看了，尽快发货。好，来。看着呢。啊，你你你在这儿你咋看、啊？看了预锅了，他又跑去煮了，你又来了，然后人家干两天了，又这样玩我。不了。几个孩子，三个孩子。行了。吃的、哎、这个是那个啥年糕条，年糕条啊！包括拿盘子端给我、啊。啊 甜辣甜辣的，甜辣辣。他走了，我给你吃点肉。他再给你我，我喜欢戴的手套。嗯，放这周二的织女都安排吃块肉。哎呀，我误不了你的家长会，你赶紧睡觉去啊！明天上学呢。这手套太好戴了。家长会怎么样？啊<你> 猪、啊、蹄子，吃个大猪蹄子。半夜三更的，我跟你说，我也给你们放放毒啊！家老给你开误不了，你放心啊。衣服、嗯嗯嗯、肯定不能少，吃得下吗？我家人们点点红心，我给你们，我给你把这个给你们炫了啊！点点红心，可以哈。 有点有点烫，哇，太烫了！这是大骨头，大骨头，点点红心家人们啊，美容养颜养养养什么呀？这个不是卖的，吃的啊，它爱啥啥，就是有点烫。 家里有矿，每天吃那么多，答对了啊！你看，老铁，这说了啥话呢？我搁这吃东西呢，你说去拉屎去了？可喜欢听我聊天了，我估计我明天好像时间不够用了。 明天我比较忙，用资源吗？不用，我也过过瘾啊！天天给他做，说实话，老铁，我都没吃过。这件事解决的非常完美，啊！点点红心，家人们。 卖货不卖货，小意思啊！红心走起来，我、嗯、们老板快回来了。等他回来，料汁太辣，我不在。红心飘一飘，最后咱们亏吗？没有，和平解决。 和平解决啊！点点红心，家人们给。我得在老板来之前，我得吃完了。我回来了，吃啥了嘛，吃猪蹄儿呢。嗯、我靠妈，你牛逼啊！你迈出成功第一步啊！我去，老铁。啥？你啥意思？说的话那意思，我说厉害呀、啊！我说你吃猪蹄儿。让我当吃播呀、啊？啊，吃猪蹄儿可以啊。 我妈吃的香吗，老铁？我感觉我妈吃的比我都香。哎呀，太香了哈！上上可以可以，老妈，我妈适合做吃播哈，你这、嗯、做吃吃播这方面的潜力。 行，妈，今天给的可不咋的，就是不会说话。呀，我买个洗衣机排水管，我、嗯、给你排一排。别别别别别！我问你嘞，我这妈张嘴，嗯、然后拿洗衣机排水管给我妈插嘴里，咔咔两下子给他出来了。我说行，妈爽、嗯。你挂住<了>水管啊啊！然后我我妈说，我靠，爽，闺女嘞，爽，再来，不要停，不要停。吃的很好是吧？谢谢谢谢家人们支持啊。 这个年糕条啊，家里有孩子的，这个是你们自己看一下啊，它是甜辣味的年糕条，打开袋就能直接吃，九块九十五包老铁一箱，可好吃了啊！能拍去拍，咱们这个品就过了啊。嗯，这个年糕条可好吃了，我关个美颜，给我上盘肉，还有什么肉？这肉不行吧？嗯，还有什么肉？还有羊蹄，还有肘子。嗯，大肘子。 好嘞，嗯，大肘子必须给他安排上，大肘子，嗯，嗯，让你妈再吃一会儿行，我妈先休息休息，妈，这都拿走吧，好，这都拿走，我再调个小料汁，把我剩的料给我拿过来，我妈不吃了，我妈吃这些就行了，她没跟你们说吗？她不会物理消化。 你让他吃那么多，他难受啊，他晚上睡不着。我调个料汁啊，吃剩的这个料汁再调点。几包呀？十五包老铁啊，九块九十五包，按斤卖的，一箱，一箱三百零八克老铁。 一箱年糕条。哎，调个料汁儿啊！妈，把我剩的那个给我拿过来。肉皮，你要啥？辣椒油啊？不是，香菜。我调小料汁。 对，好，这个勺子拿回去吧。你还用吗？不用了，太油了。太油了 <coughs>。什么时候搬家呀？嗯、已经在搬。嗯，后天就能不直播了，老铁、嗯，是吧，妈？嗯。 爹，看你爹的那个。看我，看我家那个、嗯、装修队的、嗯、妈给，给妈，就是看我爸怎么装修了。是吧？我在吃。嗯，床安了就能在那边住了。现在那边没办法住人，因为那边没有床。上游，看看火锅底料，马哥看讲解吧。 因为我现在不卖货，麻油一丢丢，搅拌搅拌。再来个辣酱。头发梳的厉害呀，妈！来罐辣酱，搅拌搅拌。嗯 妈还有辣椒油吗？再来点辣椒油。那个再再来吧，还有。来,来,来，没了，里边没了。没了？嗯。干了。对。没了，干了。我去，以你,你的假发呢，莹莹？我早就不戴假发了，戴假发的话头太累了，我戴的都是真头发。 嗯，我爱吃辣，吃个大肘子，没了<辣>，来点、啊、辣椒油，还有呢，那那桶呢？那桶不是那个，那桶辣椒油呢？ 也不多，嗯，倒进去吧，倒这个行吗？嗯，倒，倒，好，<和>好，行，就这些了。<来>